让我做个儿媳妇吗？但差不多嘛，我干点活儿我才安逸的。今天来帮我追花土的杨云了，好一会儿。今天中午到杨云要摘得早一些，现在都多出点雾障了。这个该是噻，等到正眼睛的时候就可以吃了，朋友们。这会儿的乌耳山长得快，再不好生都要下到我们杨云了。哦，龙骨都传来了，怪了。洋芋啊，基本上我们每年都做得有，因为我儿媳喜欢嘛。朋友们，你们家的小朋友喜欢吃洋芋不？都喜欢这些吃哟。鸭龟儿，这个萝卜还大。我说洗衣脚，那么一个二个都说贵了，我这咋些整法嘛？那么又个是喊我老转去，那是我给华人家了，感情弄好了，你说该老转去哦，又不然恰当了嘛？那是我说出来的话，我是一把死到吃了，再贵都要。昨天我又跟赵三姐打电话去，赵三姐又没有在屋头。我说那意思，还不拿钱给我，做鬼老子的还不是不拿，可是喊我想办法。哎，管你么了，说会赵三姐回家来了没有？给赵三姐打个电话给他，又干。喂，赵三姐啊，你回家了没人回来。没有？还没回家来啊？啊，哎呦，我还说给你寄点钱，你还在没回家来？你要几才回家来嘛？我还要过几天。哦，你还要过几天啊？啊，好嘛，好嘛，好嘛。要的，拜拜，拜拜。哎呦，我只要从我办噻。赵三姐要还过2天回家来。哎，我想到办法了，跟我儿媳妇，看儿媳妇记点我哈，这儿媳妇啊，还没有看到，啊，管你么，去找会儿哈。那可不是我儿媳妇，我儿媳妇嘛还勤快，老娘没有安排干活了嘛，那还是晓得出来找活路干噻，我去说会儿哈。我让你搞些这种你好洋芋，我说你做省药口，我让我团团说一些，搞些你这东边在。你找我做什么吗？找你做省药，是中药商的，我不是带你黄二娘的，那个全自动的洗衣机，你看到了的噻，安逸得很哇个洗衣机。看到了啊，今天挨过吗？看到了就好，我那就回家嘛，我就该说马上该拿起钱去。我回家一说，我包包钱又不但够。昨天我又给你赵三姐打电话去，喊他寄点给我。你赵三姐又没有在屋头，我心想嘛，等他回家来了，我开条我该打电话去，还是在没屋头。我就走这东边来嘛，跟你商量哈嘛，喊你寄点给我。我说拿去寄点我嘛，我拿去开了，那我中的嘛。你说时间拖长了，我话都说出来了，我马上该拿起钱去，你晓得不嘛？我你就不好的，一个人做事嘛，要别哭脚噻，是不是哦？对，就是噻。那么你炒多嘛？炒好多啊？我炒700-800块钱呀。700-800？你有嘛，你就多拿点我就是噻。700-800才刚刚又多了，又真的没得，因为这会儿的人哈，身上都很少有现，你晓得不嘛？你就拿700-800嘛，万一没得嘛就。要的哦。那我中的嘛，我拿去开了。我说你赵三姐回家来嘛，还拿给我寄给我嘛，还拿给你就去。寄啥寄哦？寄家人不谈钱，只是说我身上有安逸拿去开了嘛。那么要等一会儿我把这洋芋好了，我背着背起给整了猪肠了，将就来了嘛，整了猪肠背起火去。好像你还整猪肠噻？猪肠嘛，我去整嘛，你好了嘛，我猪肠整的嘛，我一路火去嘛，你就拿给我嘛，我就拿去开了噻，要不？要的。我给你做。真让我做个儿媳妇吗？但差不多嘛，我干点活儿我才安逸的，还叫你撇。
儿媳妇钱老公来了，我还是给活人家拿起去。钱是有点多了嘛，我大概说拿1200块钱给他。哎呀，管他的了，还是给他拿起去，看看他要收我弄多不。